花1万多，前后买了4条狗，1只狗都没活。当我问他为什么不花多点钱去买一个有健康有保障的狗的时候，他反问我：你怎么保证我花多点钱买的狗就健康呢？万一它也死了怎么办？我损失岂不是更大？今天我们这期视频呢，主要讲的是我们一胎哈士奇的成长过程。你知道吗？小狗在出生之后多长时间会有嗅觉？什么时候可以有自主发热功能？知道吗？其实看着狗狗生产，还有它们的成长过程是一个特别奇妙的事情。生命本来就很奇妙。当小狗在出生之后没有自主发热能力，它要靠着狗妈妈的温度来存活。1周之内属于危险期，这个时候如果它肚子胀奶了、着凉了，或者被压到了，都有可能夭折。那么狗妈妈就要给它提供全方位的保护。狗妈妈贝贝非常称职，她把小狗照顾得很好。这5只小狗顺利的度过了危险期，到了10几天之后，睁开眼睛了。小易，算看这只小狗应该是快睁眼了吧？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小幼犬它们的眼睛是青灰色的？几乎所有的小狗成长过程中都会有这么一个阶段。当哈士奇达到3、4个月、4、5个月之后，它们的眼睛的颜色逐渐的偏向于深棕色。曾经犬种标准当中说过一句话：深棕色的眼睛偏向于人类，显得更漂亮、更温柔。紧接着呢，到了1个半月，这只小哈士奇开始活蹦乱跳，开始捣乱了。你会发现它们脸上的花圃非常有意思，这叫脸谱。很多雪橇犬，包括阿拉斯加还有哈士奇，它们小的时候的脸谱就像戴了一副眼镜一样，特别的有意思。而且随着它们的年龄的成长，它的脸谱会越来越深。你是不是会以为它将来长大之后是个大花脸？错了，将来它们长大之后，眼睛下方这个像个眼镜框一样的东西会褪去。大家听说过3把火吗？串种哈士奇的3把火，中间这一把火很有可能会放大，就像一个地中海一样，逐渐的变大，脑门突突的那种感觉。而纯种哈士奇刚好相反，它们中间这条印儿不会放大，只不过是越来越窄，这就是它们头盖骨的发展方向不同。还有一点就是关于它们的耳朵，串种哈士奇的耳朵是很大的，像个驴耳朵一样，很薄，而纯种哈士奇耳朵偏厚，而且轻轻的后翻。我希望所有喜欢哈士奇的朋友都能够更深刻的去了解这些，然后知道什么样子的才是对于这种犬种的保护。当狗狗达到一定月龄之后，防疫就开始了嘛。40多天开始第一次注射疫苗，然后连续要打3针。第4针什么时候打呢？是90天之后。就是因为狂犬疫苗的注射时间要求是90日龄，所以自从2018年之后，我们所有的小幼犬都是要求3个月以上才能去新家。我看一下你们谁啊？哎呀，这个你吧，你在最上面的。哎。早在很多年前，我们刚开始做犬舍的时候，我们的小狗狗也是打完2针，或者是2个多月就发去新家。后来我发现这里面有很大的风险。当我们了解了关于狗的免疫问题，还有它们的成长经历之后，我们果断把它的时间往后移到2个半月，后来3个月，甚至更久。原因就是它们的抗体的水平一定是经过时间的沉淀，严格按照防疫过程才能形成。对于我们的繁育来说，实践成本增加了。然后其他的财力也增加了，但是我们换回来的更多的是健康和口碑。我要自由自在，简简单单，不去理会这世界多难，脚步哪怕放得很慢，心安就是唯一的答案。我要自由自在，简简单单，不去理会这世界多难，脚步哪怕放得很慢，心安就是唯一的答案。除此之外，在狗狗去新家之前这3个月，我们要做一系列的社会化，还有脱敏。
想看看他们的勇气，看看谁会往下跳。来，过来！哎呦，你真厉害！哎呦，这是谁？这是咱们的一个小姑娘。哎呦，真厉害啊，真勇敢！把石头被它吃了。大家说说，这狗的胆量是天生的吗？小狗要多摸，这样它才不会敏感。这狗啊，有的愿意躺着，有的你看不愿意躺，这就是它们的能量不一样。适当的这样欺负它啊，以后会更听话。着急了，这家伙。小狗跟小孩子是一样的，它们成长过程中需要去认识新事物，接触不同的环境、声音、气味，这也是刺激大脑的一种方式。你看，小幼犬跟着我们，小的时候呢，开始接触这个新环境，听到声音会害怕，闻到某些气味会好奇，遇到了新的事物去啃一啃，接着呢，到跟着狗妈妈出来跑一跑、玩一玩。6年时间，狗妈妈带着它们去认识这个新世界，这个过程也非常奇妙，而且对于它们的成长来说很有帮助。当然，在我们照顾小幼犬成长的过程中，食物的营养是非常关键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从一开始它们只吃几粒儿，到慢慢的把它放点辅食进去，让它们的配餐会更营养一些。其实这个方法我们是学到了很多国外犬舍的思想，我觉得非常有意思。一来，狗粮可以保证狗狗的食物营养的全面性；二来呢，我们可以通过自己的配餐，达到让狗狗吃的东西更加的美味，更加的有诱惑力，这叫适口性。那么小幼犬每天吃多少顿比较合适呢？希望大家记住，狗狗一生当中，它们的饭量和进食的次数一直在变化，它们会随着年龄的变化而变化，也会随着气温而变化，也会随着你的食物的搭配而变化。我希望大家记住，1到2分钟刚好能吃完是最合适的，永远不要死记硬背。好了，话题回到刚才，如果你是我那个亲戚的话，你会怎么选择？花少一点钱，冒着更小的风险去尝试，去有一个侥幸心理，还是说花多点钱去买一个有健康的呢？其实这里面透露的是一个人的价值观，你们觉得呢？无论怎样吧，我希望大家可以通过我们的视频了解更多关于狗的知识点。希望每一个养狗家庭，你们遇到的更多的是快乐，而不是烦恼。关注我吧，别忘了点个赞。